起床上班上课之前了，告诉您多穿些衣服。今天寒流继续发威，天气还是非常的冷。清晨最低温在基隆只有4.5度。这寒流继续的发威，气象局也针对全台湾都发布了低温特报。另外19个县市也都发布了路上的强风特报。在风一吹之下，这体感温度更低了，逼近到0度。而今天呢，在中部以北到宜兰也只有3到5度的低温，南部6到7度，花东也只有8到9度，都在10度以下。白天之后，虽然冷空气最强的时间点过去，不过呢，还是寒流影响。北部、东北部高温9到10度，中南部跟花东各高温呢也只有13到15度哦，而低温持续的时间很长，提醒您一定要做好保暖工作。在天气方面呢，今天好消息是水汽比较减少了，各地呢大多是多云到晴的，只有东半部地区跟北部山区还有一点局部的短暂雨。不过在降雪的部分，就这个区域呢就会逐渐的减少。今天起山区积雪跟结冰的状况也有机会开始会融化，所以提醒您路面会变得比较湿滑哦，所以在行经山区的时候也要特别小心注意。天气讯息提供您作为参考。